積的實踐之對財富的態度。下，那位富有的人拒絕了耶穌離開之後，耶穌跟著教訓門徒。耶穌周圍一看，對自己的門徒說，那些有錢財的人進天主的國是多麼難哦。門徒就都驚奇他這句話。耶穌又對他們說，孩子們，像此錢財的人進天主的國是多麼難哦。駱駝穿過針孔，比富有的人進天主的國還容易。他們就更加驚奇，彼此說，這樣誰還能得救？駱駝穿過針孔，比富有的人進天主的國還容易，是屬於箴言之類的說話，表示進入天主的國，為一個有錢的人來講是幾咁困難，甚至可以講是不可能的事，就好像駱駝穿過針孔一樣。富人難以進入天國，是因為他們太專注於錢財，很難從被錢財的佔有之中掙脫出來。門徒對於耶穌的說話感到驚奇，因為按當時一般人的想法，財富表示天主對人的嘉許，這些富有的人有更加多的時間和更好的條件去遵守天主的戒命和去布施，如果連他們進入天主的國都很困難，甚至比駱駝穿過針孔更難，試問誰還可以入到去呢？門徒的疑問和驚訝再次顯露了他們對耶穌的教導根本不理解。耶穌注視他們說，在人不可能，在天主卻不然，因為在天主一切都是可能的。雖然為門徒來說進入天主的國好像是不可能的事，但是耶穌提醒他們，為天主一切都是可能的，因為天國是天主的恩賜，主動地白白賜予的。天國不是人能夠憑他自己積聚的財富、個人的才智、努力或者權力可以贏取的，天主要求人的只是接受天主的恩賜而已。跟著伯多祿又做門徒的發言人。伯多祿開口對他說，看，我們捨棄了一切而跟隨了你。耶穌回答說，我實在告訴你們，人為了我，為了福音而捨棄了房屋，或兄弟，或姊妹，或母親，或父親，或兒女，或田地，沒有不在今世就得百倍的房屋、兄弟、姊妹、母親、兒女、田地，連迫害也在來，並在來世獲得永生的。但有許多在先的要成為在後的，在後的要成為在先的。門徒捨棄了他們的家庭、工作和生意，跟隨了耶穌，和剛才拒絕耶穌的邀請的富有的人形成了鮮明的對比。在耶穌列出的捨棄和上報清單，頭和尾都是物質，而中間的是家庭成員，這樣令人想起耶穌特別強調，誰奉行天主的旨意就是他的兄弟、姊妹和母親，誰放棄一切追隨耶穌的就是耶穌的親人。這張上報清單裡面有兩點值得一提的。第一，耶穌省略了父親這一項，有學者認為這樣是因為在耶穌建立新家庭的思想，天父就是這個新家庭的根源和基礎，基督徒成為耶穌的天父的兒女，這件事本身就是最大的上報。第二，耶穌說連迫害也在內，這個可能是馬爾谷後來加上去的，反映了馬爾谷團體的實況，他們在羅馬受到迫害。那些接受耶穌邀請成為他門徒的人，他們要為了宣講天主的國，過一個身無長物、居無定所的流浪傳教生活，但是耶穌許諾他們可以得到百倍的賞報，他們獲得的賞報是屬於現世和末世的，有些已經可能在初期教會的基督徒團體裏面經驗到了，例如信徒是基於天主的德能
而不是基于自然血缘而成为一家人。保禄的书信上款通常都是以兄弟相称，又称费勒曼的奴隶奥乃色摩是他的儿子，老父的母亲是他的母亲。他的德萨洛尼人前书根本就是充满父亲对儿子的情怀。总括十章十七至三十一节耶稣对财富的教导，财富对于门徒即可能成为相当大的障碍。富有的人要进入天主的国，要面对的困难要比较少或者没有物质基本的人更大，而为了追随耶稣甘愿舍弃一切的人，将来甚至现在会得到他们意想不到的赏报。